那当然就是说能够减少症状的产生，但是它不见得一定能够治疗疾病。那因为要靠一个 device，一个非医疗器材的一个仪器设备，或者是枕头来治疗呼吸中止这件事情，其实我们是蛮存疑的啦。对啊，因为甚至还有蛮多朋友啊，其实也都是到门诊来看过我们睡眠门诊的朋友们。他们其实很多人都是花了很多的钱去买了好的枕头，甚至换了一整张床，结果还是呼吸中止。对，那所以基本上就是说，我刚刚还是提同样的概念，就是有病症的要正确的诊断，才有办法对症治疗。那要靠一个仪器设备或是周边的产品来治病这件事情，其实要非常的考虑。就是说还辅助，但不见得效果有。对，没有错。